神尊被人污蔑，我气都快气死了。只可惜我只是一个小仙，地位低，法力又弱，不然我一定要打爆天雷那老头，踹扁袁家那老太太，方可泄我心头之恨。神尊，你笑了，我第一次看你笑。九臣，今天你也累了，早点回去休息吧。谢天君。神尊，请喝茶。神尊，神尊，手炉。今日多谢你。神尊，你谢我做什么？小仙今日可是威风的紧呢。神尊刚刚牵着我的手走出大殿，你可没看到那一众女仙的脸色，眼睛都快瞪出来了。今日大殿上那么多事，你就只顾着看那些女神仙？术业有专攻，大事吗？是神尊这样的大人物做的，我只是一个小小的小仙，大事不能参与，那就只能自己找乐子了。你倒是机灵。神尊，你忘了，我叫灵犀，机灵的灵，潮汐的汐，怎会不机灵啊？神尊，其实小仙一向都是这么机灵的，只不过过去神尊繁忙，我机灵的又不够明显，所以才没有察觉到。神尊，你说是不是啊？哦，还有，我也是到了天宫才知道，原来这天宫的神位竟然这么抢手啊！哦，除了侧神，还有斗神、摇神、穷神、床神、瘟神。穷神分为上穷神和下穷神，床神分为床公、床母，那瘟神就更厉害了，分为春夏秋冬四方瘟神，还有中间总管的众瘟神。怎么什么神位都有人抢啊？凡人常说，天下熙熙，皆为利来；天下攘攘，皆为利往。其实哪里都是一样的，为了金银财宝，为了高官厚禄，抢来抢去。正所谓，匹夫无罪，怀璧其罪。神尊，你位高权重，被人忌惮，
也是寻常。你是在安慰本尊吗？不是，我是在安慰我自己。神尊被人污蔑，我气都快气死了。只可惜，我只是一个小仙，地位低，法力又弱，不然我一定要打爆天雷那老头，踹扁袁家那老太太，方可泄我心头之恨。神尊，你笑了，我第一次看你笑。你下去吧。神尊不用灵犀陪你聊天吗？那灵犀先走了。今日大殿的事我都听说了，可惜我不在殿上，可惜我未被延青，可惜我已是女儿身，可惜我法力低微，